长们要留意了，小朋友可能罹患了小儿笑吼症。这种症状好发于6个月到3岁大的幼童，因为抵抗力弱，透过飞沫接触感染。医师表示，被感染的小朋友因为声带等器官肿胀，呼吸道变窄，当有气流经过的时候，就会呼吸困难，造成咳嗽的声音像是狗吠一样。而且这属于急性症状，严重的话可能还会缺氧致死。狗吠的声音这回却出现在小朋友咳嗽的时候，咳嗽声就像狗吠，有家长以为孩子受到惊吓带去收惊，结果没改善，紧急就医才发现孩子罹患了小儿笑吼症。呼吸道里面呢比较狭窄的地方，所以那边如果肿胀起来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呼吸困难。那咳嗽像狗在叫，尤其是6个月到3岁大的幼童，因为抵抗力弱，成了高危险族群。症状是呼吸困难，咳嗽声就像狗吠，严重还可能缺氧致死。这种疾病就像感冒一样，透过飞沫和接触感染。一旦被感染，包括会厌软骨、声门、声带等器官就会变得肿胀，呼吸道变窄。当有气流经过，就会呼吸困难，造成咳嗽声就像狗吠一样。你随便去看他咽喉，小孩子可能因为这样而窒息，甚至发生死亡的都有。所以要很小心。医师提醒，小儿笑吼症属于急症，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透过吸取含氧空气或吸类固醇等药，大约3天内就会痊愈。但小儿笑吼症就算痊愈，却跟感冒一样，如果有其他病毒入侵，就可能再得。建议家长出入公共场合，还是让小宝贝们戴上口罩，避免被感染。记者尤妍子、叶林凡台北报道。